这个段子呢叫这个赌论。哎，这个赌论呢就是说过去的那个耍钱。那么这是一个老的段子。是啊。那么这个老的段子呢正在这个整理的时候。不错嘛。因为那个老段子里的缺点太多，我们认识的不够，也是希望爱好相声同志们对于我们说这个段子您多给注点意，您多给提点意见，有哪些个不够的地方您多给提点宝贵的意见。是啊。您提出了宝贵的意见，我们绝对是虚心接受。哎，就是坚决不改。哎，坚决得改。对了，坚决得改。哎，当时改，过后改不改的就在我们了。哎，你们这叫什么思想啊？也叫你有这思想。您拿这个耍钱说，嗯，那个旧社会耍钱的费多。是啊。现在您看还有耍钱的吗？现在说土骗子全部来了吗？啊，这话还不敢说一定。嘿嘿，还有那个别人呢，嗯，晚上睡不着觉啊，手指子痒痒，还要糊噜糊噜。你糊噜你也就糊噜三回，你连四回都糊噜不了。怎么？现在住街坊，对于街坊那是非常的负责任。你以为人家睡了，嗯，关门闭户糊噜了八圈，第二天隔壁的邻居过来要帮助帮助你。不错嘛，大哥，算你们打牌来着吧？没有，没有，你坦白说。昨夜了三点多了，你们的屋里还稀里哗啦乱响呢。有那时候刷碗的吗？啊，那个刷碗也不能收。是啊，你耍一宿钱，今天您还有工作呢。您在工作上精神已达不到啊，工作可有损失。当然了，人家街坊帮助你了。哎，街坊帮助完了你，你还不听，人家街坊就不帮助你了。谁帮助？给你反映到组长那儿去了。嗯，组长过来再帮助帮助你，组长帮助完了你，你还不听。哎，这回人要彻底的帮助你了。这彻底谁帮助？给你反映到派出所去了。这警察同志来了再帮助完了你，你想你还能来吗？你绝来不了。现在管耍钱叫什么叫解闷儿？你说那是解闷儿，那是遭罪。怎么？就伏天那天做多热呀，卷着卷窗开着门在屋里坐着还受不了呢。为打牌呀，把卷窗全撂下来啊，门都关严了。把被窝褥子全挂在窗户上，嚯，跟那屋里挺笼屁还热。嗯，可一边打牌一边喝湿滴水，你这不折腾吗？这不是纯粹是折腾。没耍钱之前，先有步骤。什么步骤？25烛的灯泡都不敢使。使多大的？万一5烛，还得弄个黑纸套套上。桌上啊，不敢使台布，使台布得洗牌有响。是啊，铺上俩褥子，这一圈牌四位眼神都得好，打快了打1个半钟头。怎么打那么长时间呢？他本人抓这张牌瞅明白了，就得站35秒啊！这张牌还不敢往桌上搁，嗯，往桌上一搁呢，三位都得站起来，指不定谁脑袋就撞谁脑袋上，倒麻烦了。自个儿瞅明白了，拿一张牌往那三位眼前递，可你瞅这麻烦就甭提了。六筒怎么样？这我不要，他不要你来嘞。你再瞧，你说这多麻烦，这个是麻烦吗？好容易抓一张牌，一看呢，很喜欢，老听了哦。门口那叫门，查户口。得，一说查户口，他都不着急。嗯，怎么事先他有步骤？告诉你三爷，别乱，别乱，躺躺躺躺躺下躺下，头冲里躺下，把那被窝盖上，睡不着也得打呼。赶紧把那黑纸套撕了，俩褥子一卷呢，把牌卷到褥子里了，往床底飞。桌子搬好了，这才开门。嗯，警察同志瞅着一开门就瞅得可疑。你说没睡呀？那个时间说不下去。你说睡呀？穿衣裳不能那么快。是啊，警察同志一问的，接着就前言不搭后语。哦，你睡了吗？啊，睡了。睡了，你穿衣裳怎么那么快呀？我没脱衣裳睡，我脱衣裳睡不着。你说有这人吗？你耍钱来着吧？没有，现在经过学习了，耍钱来是犯错误的。倒是知道。你这哪屋住？我就在这屋住。你们几口人？2口。把你户口本拿来。是两口吗？是两口。是两口，那怎么躺着仨呀？那里头有我们两个同事的，今天谈话晚了，明天早晨一块上班。睡了吗？啊，睡了。您没听直打呼吗？睡了怎么没脱鞋？没脱鞋，他们怕脚心招风。怕脚心招风。你多给他盖一床被窝呀。是啊，我不就一床被窝吗？啊，你就一床被窝呀。你窗户上这都什么呀？我窗户上的，您说可说呢？可说像话。再帮助完你，下次你想你还能来吗？你绝来不了了。就说会耍钱的最多。哎，像什么那个官僚啊、地主啊，
大资产阶级呀、啊，拿那个当消遣品。哎，我怎么知道那阵我们时常上他们家做堂会？嗯，那个他们都不管我们叫说相声了，叫什么呀？给我们起那名，让我们听着都别扭啊！咱们叫什么叫玩意儿？玩意儿，他们家有点事儿了，把玩意儿找来，我们请大人玩意儿，实不像话。说两段相声没事了，站在旁边瞅他们打牌吧。你瞅他们打牌，瞅着都别扭。怎么？他们打牌八个人，两桌不一桌，一桌坐着四，站着四，站着都是会计啊。每人抱着个算盘，使算盘算的糊，您就知道这耍怎么样了。那耍可也并不大，嗯，庞庄啊是一两一壶，庄家是二两一壶。您算了，就没有一两一壶的，几两？二两，二两一壶，四两一素子，六十五度二锅头。哎，对了。你说什么呀？酒啊！我说他们赌的这是金子，金子五两一嘴，有一嘴算一嘴啊！带十三老还不封罐，每人旁边蹲着好几麻包，都十两一条的。你瞧这四家万那一坐，四不语，输赢不在乎。后来我一想啊，他是不在乎，怎么那钱不是他的呀？嘿，满牌就听一个字儿，哪个字儿？龙，牌推躺下了，到算盘那过来，算不了一响。二五八将，二五八营，老少妇，缺一门，中心五，十五点儿。您的庄家，您输三斤半。嚯，这三斤半那多少钱呢？是他们推白酒，你瞅着更别扭。怎么呢？他们推白酒桌上瞅不见钱，钱它占地方。下什么呀？下绸门，都是钢镚那么大，红的一百，绿的五百，黄的一千，那赌的可都是大头了。嗯，说悬了，终于拿这骰子一掷。没有两亿多大头不敢动这色儿，好吗？你看庄家脸上那劲儿，和颜悦色，骑在车拿起来叫翻牌，翻牌一乐，呵呵呵，点儿不小。几点？第十。第十，第十他乐了。可是在旧社会有这么一路赌徒，嗯，赌徒是什么呀？指这个耍钱吃。哦，好耍钱。可他们赌钱呢，赌的可没有那个资产阶级赌钱赌的多呀。连热闹呢，可是嗯，他们耍大钱的没有他们来的那么热闹。他们耍的热闹，有一次我见四个人一块推白酒啊，这个庄家呀卖了一条毛裤，卖了五块钱，推三块钱的锅，砸锅不及当，打在哪儿赔在哪儿，多赢不多输。这出门呢三毛钱下四道，那怎么下呀？他把那一毛钱撕开两半拉叠好喽，头了半张，后的半张，他要赢那庄家赢一毛，庄家赢他白赢，他那是半张。你说就那行为赢了赢不了，都没法赢。那天门不错，四毛钱抬胖子。什么叫抬胖子？头了一毛，后头一毛，中间二毛。哦，这末门的一毛钱到三道，两毛钱的软桶。这庄家拿骰子不知，搁在手心里搓，念套词儿。什么词儿？这份贫就甭提了。财神财神，照应本人，连赢三把，带让别人。我听别人推白酒就没有这词儿，没这词儿，连推白酒那数来宝全有。他不知失手捧着往桌上扔，哎，酒子手庄家拿着走。这出门这个呗，俩眼瞪得跟包子似的，吃奶劲都使出来了。追庄，你瞧见什么叫追庄啊？是啊，你瞧庄家脸上那劲儿，追庄啊，呵呵呵，有的追，什么貌相这是？有意思，粗大麻大天。不是虎头，虎头十八配，七七八八不要酒，解这手就哆嗦。嗯，断，你吹的干嘛你？别我说的是。嗯，虎头落红，虎头落红可别来金瓶。是啊，花酒可也不行。不灵，这边得来一下。嘿，这边也落红嘿，虎头大四，红龙酒，你说这他干什么呀？红龙酒落的一棒，满赢了才一块一毛五，那五分还花不得半张，那是。还是花不得。姐这儿这出门的颜色也转了，说话声也颤了。嗯，真倒霉，这色子就斜骨头，单打自首，打六过我的了，可不是吗？我见了钱老太太哭孙子，怎么讲？没准儿啊，闪电神掉冰窟窿里了，怎么讲？凉了半截了。哎，这叫排面，他就给你起哄。长三，长三叫什么呀？叫什么呀？叫天地。嗯，哎，不行，天地。好吧，不是赖酒啊，天地一块小三儿，嗨，小三儿也不行，天地一块小三儿，外饶银锁链，银锁链，银锁链什么？找内长三哦，万子一摸，乐了，怎么了？是三还拐弯了？
又往这边一摸，这边没有，悬一悬，这口血差点没出来，先脸上都这模样了，外着银锁链儿。说话呀，说什么呀？三头黄瓜一头蒜，哈哈，长三配油鹅，必食。可是那他们的推牌九这样现象，打麻将的现象更大。是啊，他们打麻将呢，打的可不是散的打锅，两块钱一锅，又叫逛花园，您就甭到跟前去。站在旁边一听说话，知道四人谁输谁赢。那怎么知道？你瞧那赢钱篓往那一坐，又说又唱。你把那冤枉事芝麻碰，老听了，没别的，今天晚饭瞧你们三位说了，赢钱的主，你瞧那输钱的主，刚往那一坐的时候，那模样是黄白镜子，两圈没开张，那脑袋跟山里红一模样了，全都死了，脑筋也蹦了，脖子也粗了，汗也下来了，蹲牌骂色子，抓起来竟是外话，满的好，我心了发满，我这不错，给小茶馆没开壶，老太太买画一样一张，谁别挨着挨着万掌戒是怎么的？俏皮话，你瞧我那走不错，东西南北全来了，就这六万就讨厌，呸！刚才我三六九万，刚才你不来，这时候你干嘛来？刚才你哪儿去了？他知道哪儿去了？就说的是，他不满牌呀、啊，那三家他全抱怨。哦，对门的抽烟卷儿，他给人穿了，你掐掐掐掐掐掐掐了吧？呵，你这不打净熏我受不了。早知道有你少买瓶 DDT， 这蚊子全出去了。你这好四六风抽上没完的，小孩的洗两颗顶一颗，您这烟瘾都不小。上家这刚一快痒痒，别挠了，这我就够追的了。是打牌解闷，快痒也解闷啊。我您这是湿气是选呢，没担心你烫的澡好不好？哟，大哥，你脑袋怎么都绿了？净吃菠菜来的。夏家兄弟，你怎么不说话呀？想家务事，打牌得机灵点儿。哎，这谁放屁了？全来了。这么点小屋子玩一赌碗四，我可受不了。老家开门放一闸吧。我就真的坐这就得输钱，倒霉的地方吗？怎么？墙犄角，我就没听说盖房有犄角的。盖房没有犄角，地溜圆的烟囱那是。哎，他不满牌呀、啊，上家打什么牌他也抱怨。下家吃牌也不行。不吃牌也不行，他打一个腰桶，上家一抓也是腰桶，没用，人家打出来了，他跟上家穿了。明儿我开买卖，请你当先生，就你这记性太好，是庙上不见顶上见的。我又不捉你，盯着我干嘛呀？会捏的捏性劲，没有捏背劲的，非得三归一就好了。你看我这前头门前清了，我这都八戒提篓的，又凉快又利落了。我知你打牌的毛病，胡三七发卖幺九，这么着你得打七幺桶，我瞧瞧他有那么些个吗？明天有您说什么我也不来，就咱俩这属性就做不到一块儿，一属马的一属牛的，谁不知道拨马怕青牛，你说这话挨不上吗？这话真对，挨不上。下家吃牌也不行，不吃牌也不行。哦，他打一个五万，人家下家吃了还砍刀，四万六万，人家刚一搁牌他站起来了，哎，五万，这是我吃上了。你吃上了，兄弟，我说这话你可别过意，你那病好不了了，就冲你不忌嘴，逮什么吃什么就好不了。大夫不告诉你了吗？不让你记五万吗？你说哪个大夫能记五万呢？不讲话，你不知道他要坐庄了吗？你那么一吃的好白全过去了，吃吃吃吃吧，兄弟，吃吧吃吧，你趁这时候明白你吃一口少一口了，可见人要死，不吃也不行。哦，不吃也不行。五万不吃那抓牌呀、啊！这位刚一伸手，他把胳膊揪住。你先等等，这怎么？是什么怎么？五万，这我瞧瞧啊，瞧瞧，为什么你不吃？这说我不吃不着，你还要吃什么呢？这是中间，你懂吗，兄弟？撞五魁就是他，我那胆子吃他妈净腰桶，兄弟面子事儿，你最后把他吃上，错错牌我不就满了吗？这说我没法错牌，你没法错牌，我不信，我瞧你的牌吧。他给牌把挡下了，这叫什么耍神？他这是起了不好的牌了。哎，起了好牌怎么样啊？啊，起好牌他也满不了。这回他的庄稼立起来呀、啊，最红中最发财，半壳的东风，还有几张桶子。你说这个牌满贯的牌呀？哎，不错吗？您看这颜色也转了，嘴唇也哆嗦上了，说话声音也颤了。哎，长什么都圆呀、啊？
哎，我手里段可不少，咱们可量房量吃，这话是不是？什么胖啊？西风西风不胖啊？什么啊？红龙胖碰红龙，你们三人活不了，你碰红龙人就活不了，你满贯这三人也死不了啊。照他抓牌呀、啊，他手还真冲，抓了一东风来，他有东风的壳子呀，东风开暗杠，蹦起多高来？你说说，有意思、啊。碰红中，东风开暗杠，杠上再开点花。他打牌没人瞧微波的壶，就他这缠头锅脑，谁也受不了，受不了。杠上开点花，什么妖姬？不是财神，财神。这就三番了，这财神他不算牌，顺杠上还得抓一张。是啊，他一喜欢他忘了抓了，打出一张去，小相公了。嗨，这手啊，摁着四张，这手拿着俩发财的台布上蹭。哎，打什么都圆呀啊！哎，咱可说好了，我手里还有对呢啊，要咕噜就一张，那就打出来得了。回头你买不了，别人可也买不了，一会儿可就三归一了，这话是不是？半天这发财出来了，发财碰，他这发财碰不了了，怎么磨得成白板了？好容易发财碰出来，又打出一张去，剩三张了。这三张牌可不错哦，俩七筒一八筒，他还不知道呢，把两眼瞪得跟包子似的。这回说话跟刚才说话不一样了，先赢不算赢，后赢准失成，你们那也就是。买豆腐浆的买卖热闹一走，哎，我可捞清了啊！哎，众位打什么都圆呀？对门那会儿，七筒碰，呵，这个心里这个难受啊！怎么有手枪有自杀的心来着？心里我怎么小相公呢？对门还直催，交碰交碰啊，交碰，交碰也不碰，碰了七筒会打八筒，他手里没牌了。上劲跟他凑份子，酒桶酒桶吃，心说不吃了，说吃了酒桶打七桶还是没有看家的呀、哎、你说这叫什么耍？这就是过去还有一路耍可乐。哪路啊？老太太们斗那个纸牌叫酸胡、哦、酸胡九十张，别的毛病倒是没有，抓牌爱说话，你要不爱说话，这四班牌完了能把你脑筋都给说乱了、啊、要敢四位都谈个合适，大姐个二妹妹三姑老姨儿，您听这头牌，瞅不见牌没话，瞅进牌了不知道哪儿就全想起来了。要大姐二妹妹开场上牌，头牌一会抓牌一会说话，要二妹妹我们就不爱跟你来，虽然你五花饼不叫你抽张腰鱼，结果那把你可没门脸让他四人满了，我们输了三毛二呢，三毛二三块二谁个也不在乎呀，那么耍钱的就得耍个理由，下天就得砸锅亮脸，像咱们姐妹谁跟谁不过个板板吃的呀，哥们赢了不到20块钱，二大叫你接门了，赢了又走了，输了又取了，把鞋给我们藏进去了，多续了四分，我们倒输出5多钱去，输钱没关系，耍钱那是有输有赢啊，所以回去可太晚了，夜了3点多了，暖壶也没灌，火也灭了，您大哥这种好鬼磨粉多被球，我可没理他，并不是我怕我们爷们呢，回他磨粉我也磨粉，不让街坊睡觉我犯不上，其他几台磨粉，他骂我我也骂他，他估计得把大罐给他撕了，别说他死不死，我在娘家做工的就好耍钱，为耍钱我妈都不敢惹我，二妞听着卖线的啊，回来清线给你把我缝大罐，要二大吗？我包了，怎么67张了，还赚？